阿姨，您细流程好。别搞这些没用的，你要多少钱才肯离开我儿子？妈，你相信爱情吗？不是所有的爱情都可以仨瓜俩枣打发的。啊2000万吧。别说我没2000万，你配吗？那您要多少钱才肯离开您儿子啊？2000万够吗？好，我是我家独苗。领养手续发我一份。妈，你来山上，我们有点原则好不好？哦，对，你到底喜欢我儿子什么？我任他改。我喜欢他是妈宝男。那你和你妈断绝关系。除了这个，他帅，你瞎，脱皮，你囧，你比付出。那我图他什么？那你图他什么呢？你知道我们的过去吗？打游戏的网友嘛。属性上来说，他是温柔似水、好脾气；你是雷打不动、败家子。他是热情似火、好心肠。你是6月悲伤大月种。你这次面过于宽泛了吧？没事吧？我精神很好啊。那我给阿姨上强度。这小姑娘看着就不懂事。你是说我看起来就不好占便宜吧？以后肯定很自私的。就是占不到我便宜，闹也没用呗。斤斤计较怎么办？硬占我便宜肯定得要回来的。领养手续不复杂吧？我说了，你早晚是我的。求你别这样。你叫啊！有没有人叫不好也会有人来。来帮我拍个照发朋友圈啊？你这一口要听多少钱的？我是真喜欢你。那就媒婆1800，彩礼18万，酒席20万，房子150万，生娃8万，我做吃等你等死60万，离婚再分一半。你耍流氓啊！生娃也要8万？一月1万啊，月嫂2个月6万，要么你带，还有1万。要不是奶粉。这口亲的太棘手，有没有其他？那就亲口耍流氓的。也行。我起诉费2万，精神损失费20万，你申办名列30万。不过你吃牢饭能赚点回来。原来你是这么物质的女孩子。那还有更便宜的，你亲吗？那我再给你次机会。我扳手35，电锯200，搬运费80，浓硫酸300，你家寻人启事3000，我再用你手机借个20万。我家猫今天长痔疮，我先走了。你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啊？你磕几个响头，让我侮辱一下你的人格，这事儿就算了。多少？脑部 CT 200，包扎30块，响头封口费200。我就瞧不起你这种野蛮人。你别这样，你搭上我这种美女有点损失很正常。说那谁吗？失恋啊？街坊邻居的，不收你就别。哎，小姑娘失恋啊？哦，不是，考试没考上。啊，还认识我吗？您是我妈说的年底失业提早回来啃老的无数家的猫哥吧？阿珍爱上了阿强。您从小就是我家的反面教材，画会都识的。在一个你这个年纪考不上，你妈肯定很伤心吧？是挺伤心的，但听说您还在啃老，好多了。飞机也从头顶飞过，流星今也。年行情不好，等2024年。那就是明天你就不是这个衰样了，是吗？夜空。你被骗了哦！我怎么可能？你妈是不是和你说过上了大学就好了？对呀，很好啊，无非就是忘了4年有点空虚，瞧不上自己想当个小说家的梦想。但是爱情却是让生活。后来他们是不是说工作了就好了？很好啊，就是更加美丽。喝酒加班不能打球了，工资莫名其妙不够花。再后来是结婚生了娃就好了。
娃上学了就好，娃结婚了就好，娃生娃了就好。后来我总算学会了2024也不会更好的。人生不会是下坡路，人生不只是下坡路，还是稀泥路，稀泥会溅到脸上。只不可乎骤得，徒以向于悲风。要努力，这么土的答案。克服困难，把欢喜事做好。换衣服赚钱了，那你就是喜欢赚钱啊，替自己赚钱。有道理。这样2024就会变好吗？不好说，不要骗自己，努力过了应该会长出翅膀。下坡路冲得足够快的时候，打开翅膀，一口气飞出稀泥路。爱你，你轻声说。为一个穿丝袜的渣男 emo 不值得了呀！你也帮我劝劝佳怡啊！我和佳怡不熟，我也不太会说话，你把他骂醒就行了。我们不熟，只是觉得下头。你是小丑还是爱情舔狗啊？他一装可怜，你就得花钱；他日料刺身，你米饭配盐。那也没那么。一周就7天，你分8次手，多好的借口和狐朋狗友。他笑到破音，你哭到发抖，你立马就走。你骂他干嘛？你骂渣男啊！对啊，你把我骂的，我不哭了。不好吧？背后说人家坏话。你随你说他对你足够专一，裤子口袋装了8个手机，你过完头七都没回消息，骂他的话你自行脑补，我也懒得跟你。哔。工资2000块还装富二代，勒紧裤腰带还不够买菜。他是赛亚，你是尔泰，把你骗回去唱爱情买卖。出卖我的爱，你背着我离开。他不是富二代，也不是伏尔泰，长得像木耳菜。我就说我不太会劝。我还是有点想的。哎，你们有没有什么建议啊？你先买束玫瑰，千万别太红。爸爸这个作文写的别太怂，到他楼下哭着当个鼻涕虫，大声喊话，假装你是李云龙。哦，今天多亏有你。说你猪八戒照镜子，你也不冤啊！你问问宝娟，他俩的孽缘能绕地球2圈，苦情歌哪要你唱？你又不是张敬轩。猪八戒照镜子，里外不是人，里外不是人。嘿，理他那么多，你里外不是人。风尘、伤神、伤痕、孤身一人、身无分文。来的挺早啊！你就是王阿姨说的猪哥啊？我挑了好几辆车，你是佳怡的闺蜜吧？相亲就这，自己不怎么样，就喜欢挑好看的。不好意思，来晚了。女僚机啊？哦，我不是僚机，我是他的舔狗啊。那你来是猪哥兜个底？干嘛？还怕我们佳怡不好看？别误会，兜底是怕你们狗眼看人低。你们不要他，我就带回去继续舔。哎，什么意思啊？他不太会说话，一向没心没肺。啊？你想看 JK？我没说啊。You gotta do it. Take the money and run. Quit your job and have fun. Live. 听说你感情史很丰富啊？他也就7、8段吧，很专一的。这还专都是我从中作梗拆散的。真爱的话怎么可能？拿钱硬砸，基本都能砸开。拆得狠了，屎就多了。我阿姨说你是程序员啊？改 bug 的。收入要看绩效吧？我开 IT 公司的，我知道猪哥绩效很好的。你公司做什么的？做 bug 送去他们公司，指名给猪哥改。门口那辆电车是谁的？麻烦挪一下。我的。车和男人一样。你今天有实力让我停工吗？我只是说周末能不能不要6点装修？你周末多睡2个小时能怎么样？啊，就让他们多活2年。哎，你装头质量不太好，不安全吧？怎么可能？擦不好好的。三思啊！你动手，我报警啊！还是我报吧。
你抱啊，等他们走了我继续装。这里有人用砖头砸柔弱小女孩的手。准备好炖橘子了吗？隔音哪有那么差？你又不睡我家门口，别那么矫情嘛，哪有那么吵啊？现在的年轻人娇生惯养，一点点声音就说睡不着，睡不着。你要是睡我家门口，我立马停工。装修很吵哦。楼上都没意见，就你事多。我就住楼上，那楼下也没？楼下也是我的。那隔壁那么近，他们也没？隔壁也是我的。对面那栋你要问吗？你天花板打孔要装星空顶啊？对啊，你楼上不会漏水吧？不好说，我楼上那层准备改成泳池了。那你要装地暖吗？装你也要装？不装，我楼下那层改成冰库。你让我一个社恐去推瓜，我又炒不来。老板，干嘛？你这瓜不甜，能不能？推是不可能推的。你干嘛？你能哭得大声点。我们这个售后除了退其他都可以。那你给我这瓜补一个提瓜仪式吧。你呢？恭喜啊，尊敬的瓜主！满意了吧？赶紧走吧。买完瓜送不送保养？你这么便宜啊！我是不是看腿你也不同意的吧？打点蜡。你走吧，我们不退货。老板，我还有个小要求，我可以出钱。哦，那可以。能不能给我的瓜只要别太过分。配个种？我给你退钱。